这洗浴准备收拾一下，特别新鲜，全是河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红叶李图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美食，红烧这个鲈鱼啊，河炉，大家看啊，这个我们已经收拾干净了，需要的就是我们需要一个皮鸭子。完了以后一个生姜，完了以后一块豆腐啊就行了。这个河炉，我们现在把它要切成，这样子吧，切成这样子块儿，啊，整个，切成这样块儿就可以了。大家看，这样块儿行了。比较肥，我们切点皮鸭子，皮鸭子切成块儿行了，完了以后我们再弄点香葱，香葱切成这样子段就行了。完了，我们再拆生姜，生姜切成大块就行了。完了以后，这个豆腐，我们把它切成这样子，鲜豆腐还是烧鱼还是挺好吃的。这样子我们这个红烧这个鲈鱼啊都准备好了，下面我们开始操作。我们把鱼这样炸一下，大家看炸这个程度，我们把它捞出来行了。这个鱼我们把这调料调一下，葱姜蒜，然后倒点开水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炸好的鱼把它下到这个汤里面。调一下味儿，完了后慢慢炖。我们加入这个酱油、咸盐，完了以后调汤，现在开始慢炖。下面我们把这豆腐下进去，新鲜豆腐慢炖。我们这个红烧鲈鱼就好了，大家看。这里面有豆腐，有鱼，营养非常丰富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是红叶李图，希望大家点赞关注和在评论区进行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